是爆菜的一天。店里面的客人11点45。不要辣椒，这个酸菜鱼要辣椒。天有点热，12点多。来了一桌拼桌的。这边还在腾米饭，现在外面全部冻了。2个毛血旺，1个水煮肉片，大盘子。这几单全部都出完了，外面还有一箱。3个酸菜鱼。啊，喝点水。那衣服都打10万个了。今天的客人太热情了，那么大的太阳，全部坐满了。12点45。这一单100、142。128、103、60单。虽然很热，外面全部都坐满了，太热了。没有的，刚好100块。哎，刚好100块。你生意太好了，多请2个人嘛，没那么累嘛。刚好今天周末的嘛。你平时哪里有那个好嘛？嘎，都放假了。哎，好。天天那么好就可以了哈。哎，就是天天那个好的多请几个。走了走了。好。最后一个菜了。太热了。买个风扇呢？我觉得还要买个风扇。这外头还要买一个，那里头。以前那个我自己不会调，去年1年都没有用。对呀。今年我发现它可以调，所以很小，吹也吹不到。现在是1点钟忙完了，今天的话没想到全部都是大单，什么酸菜鱼啊、毛血旺啊这些啊，像刚刚那一桌客人吃个100块钱，一个毛血旺，一个酸菜鱼，一个皮蛋，一个青菜，就刚好100块钱。我今天里面跑外面跑，跑的也是衣服全部都打湿完，太热了。在我们家吃饭的客人肯定也是特别的热，因为我们家只有几个风扇在吹，而且今天店里面人也比较多啊，可能热菜这些都是比较热的。又来客人，今天那时候喝的猪档。这一桌吃了142，54块。又来了3桌，3桌客人。不到2点钟，1点45。然后5个一放，5个一放，给它放在这里。先放这个了。4点钟，这边饭2锅在煮了，现在的话收拾完下班。今天中午的话就这样子结束了，等着晚上再战了啊！今天中午确实是人气超级好，我都不知道这么热的天那么多桌，而且一桌3个、4个、5个的，还有拼桌的。那个时候没位置，但是客人来问我能给我安排一下桌子吗？哇，人那么热的天还愿意来我们家，真的是超级感动。